民国108年底停止营运的月美土资厂，基隆市政府已经在111年底准许恢复营运。不过因为涉及到土方车会行经暖江桥等安全问题，因此基隆市议员陈冠宇特地邀请市政府、都发处、交通处、公务处、警察局第三分局、交通队、暖暖区公所以及过港里长等相关单位人员。 一起到暖江桥现场会勘，并且开出三项条件，要求市政府和土资厂业者都必须做到，才能准许恢复营运。相信所有的暖暖居民都对于过去砂石车偷跑、闯入、超速的行为感到非常的痛苦。那我们一直在要求就是三件事：第一个是基隆市政府到底怎么有效取缔跟避免砂石车在 尚未开放的时段，比如说早上9点前就直接进入远远路跟新隆街，以及说他在新隆街远远路的超速行为到底怎么取缔，更甚至是说你抓到了取缔的砂石车，但后面怎么要求这些砂石车业者不能够再进来？第二个是暖江桥的桥梁载重问题是长期以来里民都很担忧的，因为暖江桥比较特别，它的伸缩性特别好，那 我们就会觉得说，在新的厂商赴营运之前，桥梁检测的仪器得由这个厂商来新设，来确定说不会因为它的过度就是上下摆晃，导致说桥梁的安全性变低。那本来在6月29号的时候，在都发处召开的会议中，那时候都发处已经有做了一个要求，是请月美路的企图厂商回去做相关研议。 但直到今天，我们都没有得到任何具体的措施，甚至新隆街未来如果因为重车反复碾压破损之后，它的跑步频率能不能提升，也没有得到具体的回应。所以最后会勘最后的结论就是说，在这三件事情还没有确定方案之前，请都发处、请基隆市政府不要轻易的让月美土资厂直接开始进入 恢复营运，他得先把过去造成暖暖区的问题先解决了，然后才能够让这个砂石车开始进入暖暖区。记者吴俊松，基隆报道。